佩洛西将访台牵动中共敏感神经，中共海关总署八月一号深夜突然宣布暂停输入台湾100多家食品业者，包括郭元益食品、威哥饼家、玉珍心、乖乖、味全食品等等，理由是这些厂商未完成输入注册。大家都知道台湾的食品的水准是远高于中国大陆的，所以说用这样的方式只会让世界各国觉得他用这样的方式来逼台湾就范，我相信是不会的，我们是不会成功的了。被以同样理由禁的还有700艘渔船、茶叶、蜂蜜业者等等，影响更大。农委会统计，去年输中国产值水产品有2.8亿美元，茶叶3167万美元，蜂蜜3.5万美元，超过影响一半的产值。至于详细的数字，还有待盘点。台湾应该是有相当大的经验，面对中国这样的一个准制裁，我觉得其实我们应该也没有再怕的。食药署署长吴秀梅表示，中共的方式极为不公，其他国家都能以上传文件的方式提供，台湾却只能用书面。截止日也硬是比其他国家早了一年，这次又在很急迫的时间要求台湾，不排除是政治因素。农委会和经济部皆回应，已掌握资讯，相关部会将协助业者妥为因应。企业泰山味全则表示，事发突然，还在了解当中。新唐人亚太电视史金旺、林玉堂、郑永如，台湾综合报道。